太爽了！天然温泉啊，这个水有点冰。遇到就是缘分呀！昨天跟这个哥们儿在路上遇上了，行走不怎么方便啊。桥下做饭全收拾干净了。对面团山村，当地大叔村民非常的热心啊。今天太阳还不算大，但是河水依旧的浑澈。这边就是江西村，从这个方向继续前行了，就出发。好，你也休息会儿是吧？啊，行吗？不行吗？可以啊。我就这样走走停停的，不是我要是不停的话，一天我可以走60里。走60公里。30里，30公里。啊。出发！干嘛呢？我去见见啊。后面有一位兄弟啊，也是汽车开播。唱歌了。他这个太阳能板下面好多大棚啊。明天就知道了啊！明天就知道了。把边清水河，明天就知道了。这边都有清水河。先我在水池上冲一下。这全是这个什么？这个就不知道了。这南瓜，是丝瓜，怎么搞这么多呀？我给我的手机充一下电啊！再充个电啊！你这耗电很快的啊！就是昨天没充电，没充。你是从青海过来啊？哎，就是。昨天没充电，我就今天。这么大一张桌子。那里可以充的。哎，好的。昨天我的手机没电了。没充吧？啊，这老板娘，你这里装修的很豪华嘞，还养的鱼啊。这个风格确实很漂亮。你们是哈尼族？是啊，哈尼族。那你们有摆长鸡宴吗？啊。过年有摆长鸡宴吗？摆啊。你们什么时候过年？我们啊，那个，腊月鸡，腊月。哦，是不是跟汉族的春节一样的？一样的。一样的哦。那你们这边跟红河那边有区别？还有自己做的水车，这个小发明还是可以的。那个可以吃啊，那边的那个可以吃啊。可以吃。哦。哇，这个小水车做的还是挺有水平的啊！以后我也做一个。你说的是这个可以吃吗？可以的。这不就是无花果吗？无花果。汪洋果。芒娘果。芒娘果。这么多果子啊！里面就是跟无花果一样的嘛。这树上一树的果子啊，野生的吧？这个，它的地上也掉了很多。这个都红了，这还有，这都压破掉了。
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果子了。呀，哇，好硬呢！哇，这个籽啊，好多汁哦。这个我好像在湖南遇到过，海南也有。酸甜酸甜的，哇，对面是高速啊，下面的河水太浑浊了，是朝这个后面流的，我是朝这个方向去的，所以说还是有上坡啊，一路好多地方都是在这个山中间养的蜂，挂在这个山坡的悬崖上。那时候我是这个胶在这里，我从那里爬着捡，然后你说，哎，给你，你就你就这样给我就行了，或者是我看，不行，你就这样子，你就这样子扒拉远一点，知道吧？就行了。扒拉远一点。你先试一下，你在那里。你这个位置。我站这个位置。好。你2个手指不要拍，2个手指拍就你原创作品抢救就没。我知道。好。开始拍啊。等一下，你先先演示一遍，我看一下。就是你这个东西故意掉了。没事，你掉吧。是这样吗？不是那样子，一下子就行了。一下子就行了，不要老是这样搞。不要那样。是了，你只是一下子就行了。OK， 拉远一点。OK。就这样子啊。跟着这位帅哥学着拍视频啊。路上慢一点。这朋友好像骑到普洱，他就结束他的骑行了，从拉萨骑过来了，然后他就先走了，因为我在这里还有剪辑视频啊。老孔寨呀，孔子的孔，这边是不是姓孔的姓氏比较多的？现在天已经黑了，到臭水的话还有8公里多吧，将近9公里。名字真奇怪，为啥叫臭水？难道那边水是臭的吗？上个公厕，在这边就是好，路边都有公厕。天已经黑了，这全部基本上都是上坡啊，但是不是很陡。这个上面又有什么鸟在叫啊？说猫头鹰嘛，它又不像猫头鹰的叫，反正有点怪怪的。被这哥们儿叫住了，你怎么在这里露营啊？露营了。露营了？露营了。已经在做饭吃了。这是搞的什么美食啊？白菜嘛。煮点白菜。好像放的是方便面的味道是吧？不是大白菜。大白菜。大白菜。哎，你这个生活跟我比起来还有点跟不上是吧？跟不上我那个生活呀。你的生活好。我的生活那个味道调得好，关键经常野菜摘一摘，搞一搞的。我都是这样的，大白菜。大哥，我也不发个。那你吃的是什么油呢？清油呀。清油不是猪油。不是。大哥，我不发点油，我没饭吃，饭得吃上。你还在直播了？
大哥嘛，有之后的话上两个啊，没饭钱了啊。行，那你在这里露营吧。嗯，好好好。我继续，我要赶到臭水去。哦，往前走了。往前走。大半夜的我都不想走了。大半夜的，我今天要走一下夜路了。反正也没几公里了，感觉。就是大半夜的不想走了。嗯。哎呀，你我是我主因为我要煮大米。你这个边说边倒水，这个。嗯。不过这个水没问题，边上找他们要一点就行。不是，我要煮大米哎。煮米饭是吧？啊，煮米饭。啊。煮一个人的就够了呗。就是、你不用煮2个人的呗。哦，就是我煮1个人的就行。嗯，对。我要煮大米。晚上你这也是睡的被子啊。哦，不错。就是今晚上我有点担心哦。不过有点冷哦。不是漏雨，帐篷漏雨。哦，帐篷漏雨啊。哟，你这个帐篷有点乱掉了嘞。比我那个帐篷还要乱。嗯。哦。那你这个要换装备。哎呀，今晚上这下大雨就没辙了。就是今晚上这个大米就没有洗了。大米捡进去。它这个充电的。行，哥们儿，那你就慢慢1万个享受了。好，我就先走了。好嘞啊，好嘞。明天在路上再碰。行，好，不送了啊。嗯。完了，又在下雨啊！这晚上要是狂风暴雨的就完了。还有4公里路啊，推进上坡，还好没下雨。这段路都是荒无人烟啊，车都遇不上一个。图尔说有野生野象，到底有没有嘞？这个下面嘛，就是一条高速。反正听到有怪怪的声音，不知道是不是野象。这下完蛋了，这个轮胎卡到这个缝里面去了。关键是这样，它憋着拔都拔不出来，行李又重，根本就没法拔。这个轮胎给我扎破了，那就完蛋了。这个晚上修也没法修，关键灯光不行。哇，它抬上来了。哎呀，这个是搞上来也不好上啊！呀，只有这样子了。我去！1、2、3，好了。哎，真的是奇怪了，纳闷了嘞。刚才我对面有一位老爷爷吧，好像从对面过来，他走的是反方向，我就特意还绕到中间这里来给他让路了。怎么我现在绕进来，旁边就没有了嘞？这咋回事啊？是我看花了吗？还是怎么回事啊？明明我看得一清二楚的，真的是。赶紧走吧。高速公路有隧道，清水河一号隧道。哇！啊，这里终于有人户了。应该是到臭水了，每次差点说是臭水沟呢。这是一个饭店吧，好像。这饭店不符合我的气质，继续前行啊！又走了将近2公里路，饿得不行了。这里才是臭水的那个立交桥，应该这边吧。找个地儿吃点东西好了。这个地方
感觉吃的话很贵啊，好久没有炒菜吃了，真的。今天是实在是也不想动了，再说也找不到柴火，重新买了个炉子嘛，今天才发货。菜已经炒好了啊，就是简单的吃个青菜，喝瓶这个，我天！走一个。这声音还行，这边还有一个。这个青菜10块，这个米饭3块。刚开始说米饭5块，最后它3块吧，13块。炒个肉的话要30，最少30。所以说吃个青菜，哎，养养生多好呀！太饿了，关键是现在找不到柴火。很多网友叫我生活快好一点哦，没必要，有时候节约一下。我想也是，不节约了，营养要补充上去啊。奇怪了，刚才在路上明明看到一位老爷爷从边上过，我这样骑过去嘛，他从对面过来，我让开，哎，怎么突然一看没人了？咋回事？还有刚才在路上碰到一个摩托车，打着远光灯，我就也跟他灯这样对着，他搞半天一直打远光灯，跑夜路打远光灯，这是真的不礼貌的，一点常识都没有。远光灯对着眼睛照的，吃光了，一扫而光，找录音机去。这个录音地还不好找的呀。这边有个收费站，刚好它这个对面有一个广场，这边是一个公厕。这个洗漱上厕所方便，就是怕下雨啊，看能不能在这个里面搭个帐篷。厕所挺高端的，免费公厕。管理间一般都锁上了，特别卫生。哇，这个地方是第3卫生间，这个里面其实不错，还有充电的，没电。